活的时日不多了，只是有一事，如果我不做，我死不瞑目。我只想在死之前再见皇上一面。我希望在最后一个生辰之日，能见一面皇上，向他亲自认错，让他知道我有多想他，念他。皇后，这是我最后的恳求，求皇后把这悔旧书交与皇上。我知道，只有皇后你，才能让皇上了我心愿。不，朕不会如他所愿。陛下，这里面写的都是臣娇对过往的忏悔和对陛下的思念，字字泣血，只为能见陛下一面。这里面就算写着1000个、10000个悔字，又如何？被他们母女害过的人，可以抹去那些悲痛经历吗？朕绝不会见一个千方百计谋算于朕的人，更不要见一个3番4次要加害于你的人。千错万错都已经过去了，而且臣妾早已淡忘。如今臣妾有相爱的夫君在身边，有可爱的孩子承欢膝下，何其幸运！可陈娇她却有悔恨不能诉，有思念不得见。陈娇的病最近越发严重，不知道以后还有没有机会见你了。一切都是他自作孽。可他毕竟是太皇太后最疼爱的孙儿，陛下，就算你不想如他所愿，那就当是如太皇太后的愿，如臣妾的愿。
算你不想如他的愿，那就当是如太皇太后的愿，如臣妾的愿。作为夫君，朕也想如你所愿，但是作为国君，却绝不可以。你可知他母亲犯过什么滔天大罪？黄涛曾暗中勾结刘安，朕这个姑母竟然助刘安让枯井出水，你是灾星。为陈乔得自由，连谋权篡位之事都敢做出来，朕让他母女得以受诛，已经是对太皇太后尽孝，仁至义尽了。陛下，子父，望你体谅君心。我先扶你进去吧。启禀皇后，药好了，我来。皇后，不要走开，多陪我一会儿吧。先放下吧。诺。你看外面，月色清亮，照得万物光滑如炼。你这里恬静非常，是今夜赏月的好地方。想起当初，我瞧你一眼都不愿意，不料如今，却希望你陪在我身边。子父对不起你，未能劝得皇上。我相信你已全力相劝。我也明白，皇上今生今世都不愿意再见我。罢了，我在这里等了这么久，早该知道结果如此。你不用替我难过，我只是作茧自缚罢了。皇上其实知你有悔意，只是皇上有他的难处，希望你体谅。你真好，什么都好，就是心太软了。你就没有想过，是我不安好心，假意悔改，利用你重返宫闱。我信真诚以待，必有善意相报。可是权欲熏心，你的真诚很容易被人利用。你可知道，你的位置有多少人觊觎？不能不防啊！后宫人多，心思难免疏逸，即使以诚相待，可总会有为权、为利、为君、为情而筹谋算计的人。谢谢你的提点，子父也会谨慎防患。可是我始终相信，有为己欲而害人者，也有舍私利而愿意帮助照应者。诚心待人，必得天佑人助。皇后可觉得那未央宫就像一个花樽，宫中女子就如同繁花盛开，等待皇上这个赏花者到来。昨日芍药盛放，今日兰花吐香。
可明日呢？花开花落，自是平常。我们也只好顺应自然，灿烂时不枉其美，酷率时不失其心。花开花落，心花替代，在赏花人眼中再平常不过。可我看着，却是伤心至极。想不到，我陈娇最后是在贤后怀里。姐姐节哀。香儿去世，不幸的事情接二连三的发生，姐姐此时必定难过。那夏侯伯与他父亲的势必通奸，事情败露，而畏罪自杀，死不足惜。反正姐姐与他已分了，只是姐姐将全部心思都放在儿子身上，却偏偏造物弄人，让他失去了依靠。公主是女中豪杰，不会轻易垮掉的。如今公主肯从平阳县搬回长安府邸，足可见她想通了。要不然，也不会修书告知陛下她的行程。但愿如你所言，只怕姐姐好强，沮丧之情不欲被人看见，郁结在心，反而难解。陛下，陛下正好要去坝上祭天，回宫之时必会经过平阳侯府，何不前往与姐姐一聚？如果能得到陛下的关顾，姐姐定会觉得窝心，因为陛下是她唯一的至亲了。若不见，朕也难以安心。但愿朕此行能够开解姐姐心中愁苦。恭迎陛下，陛下圣安，陛下圣安。免礼。参见公主。都起来吧。谢陛下。
这几年，姐姐让弟弟好惦记。这几年发生太多事，知道陛下挂心于我，可我并非无坚不摧之人，历经太多生死离别，我也需要些时日静思。那姐姐如今作何打算？命由天定，事在人为。我不会再埋首于往昔，陷身于困顿，任由它春去秋来，人去楼空。我依旧安享这静好岁月，笑看今朝。姐姐能看得开，那就好。久不见大将军，近来可好？如今外敌远遁，国泰民安，又有段大哥带皇上巡查各地，所以臣呢也可以专心地安排边关布防，训练新军。军务之外，大将军也应该好好享受你以半生血汗换来的太平盛世。那以后啊，你就多与朕狩猎对弈。臣遵旨。啊，姐姐既然回来了，就安顿在长安吧，与我们同享福音，也好让朕安心。弟弟放心，我既然已回长安，就要做回以往的平阳公主。那就好。皇后还特意让朕带来了百香酿，盼你岁月生香。怎知美酒未饮，已见奇效。姐姐风采气度，不减当年。岁月生香是我毕生的所愿，我就多谢皇后记挂了。只是要论风采，就比不上今日长安百姓所盛传的女子。那女子的卓越风姿，还有歌谣口耳相传，不知弟弟是否有听过？是什么歌谣？北方有佳人，绝世而独立。一顾倾人城，再顾倾人国。宁不知倾城与倾国，佳人难再得。真有此歌谣中的佳人？这佳人不就在朕的皇宫里？除了皇后，谁还能堪称倾城倾国？皇后自然是绝世佳人，但歌谣中这美女，却另有人在。且凑巧就在我府中，弟弟不妨一见。公主，大将军求见。参见公主。坐。公主早知道我会来。时光流转，相聚又相散，好几年未与你饮酒共叙了。是。看到你一切都好，我也安心了。飞鸾和俊逸，你也定好好照顾着吧。飞鸾渐老，稍见衰落；俊逸则很好，青出于蓝，比飞鸾年轻的时候更加矫健有悍。我知你有满腹疑惑，直问无妨。请问公主，借歌谣献美，还让方才那里吉士皇上更衣，可有深谋远虑？若说深谋，我不敢苟同，但远虑倒是有。远虑？公主得君上关心，臣民敬重，又何须忧虑？皇上关爱，是因怜我经丧子之痛，孤身一人；臣民敬重，也是因我有皇上撑腰。但倚仗皇上怜悯，
岂是长久之计？我既然决定重新振作，就要献美，以保皇上的宠信。如今我无夫无子，若想自保，不靠一己手腕，还能靠谁？其实公主可以依靠的人很多，皇上与你姐弟情深，卫青也愿意一直为公主牛马。还有皇后，指望公主岁月生香，幸福可期。可一旦出事，你们就先顾着自己。一如你姐姐当日面对勾结外戚的谣言，生怕被牵连于我同谋弄权，就牺牲我们的姻缘。公主，并非如此。往事已矣，多说无益。总之，我今日所为，绝非与你姐姐作对。毕竟，我已不是往日威风八面的平阳公主了。公主，李姬，她也不过是我此生飘摇命运中的一块救命浮木。当日我决意回长安，不料上天让我遇上她。虽是个家世凄惨的卖艺人，可相貌品行不凡。我一看便知道，若抓住她，往后的日子我或有保障。公主信得过他？她生性善良，也体味过人生百般辛苦。就算入了宫，也会与你姐姐一样，谦卑待人。何况皇后贤德，皇上对她恩爱情长，不会因为一个李姬而改变。你放心，无论如何，我都不会害你姐姐。有公主这番话，卫青就安心了。刚才莽撞，还请公主见谅。魏大将军，若仍一如当初，视我为知己，就请与我饮下这支酒。怎么了？原来你发现了本宫的第一根白发，这有什么需要藏起来的？青春流逝，华发渐盛，本就无可避免，自当顺应而行便是。皇后风韵依旧，一点都没改变呢。普天之下哪有形貌不变之人？韶华易逝，容颜易老。青丝经岁月染白，并不可惧。指望此心此志能历久弥坚，就像皇上对皇后的真心一样。皇后，皇上已抵城门，会从御河入宫。不过听说还有一名女子陪同皇上归来。真美啊！奴婢一个小小歌姬，竟有福分一睹皇宫景色，真是像做梦一般。不是一睹，是以后啊就要以此为家了。真是不敢相信。陛下，那座高高的是什么宫殿啊？那边树木环抱的是上林苑，是朕打猎的地方。这边大殿是前殿，是朕上朝的地方。这是宣室，是朕朝议之处。果然气势恢宏。那间焦红色的是什么殿啊？这座宫殿外壁怎么是焦红色的？好美！这是什么地方？这是皇后的寝殿。真不愧是后宫之首的居所。
这是交房殿，皇后的寝殿。原来是后宫之首的居所啊！想当年，皇后入宫之时，也如你这般兴奋紧张。不过她进宫，可经历了千难万阻。啊，这宫里还藏有什么难关啊？奴婢，你却幸福许多。如今的皇后贤良淑德，在她的料理下，后宫众妃和乐融融，你不必有丝毫担心。那奴婢一定要拜见这位贤后。不错，后宫的一切大小事务都由皇后定夺。你入宫后首要便是到交房殿拜见皇后，记得要施礼，用心听皇后之言。诺，奴婢记住了。参见陛下。参见陛下。免礼平身。谢陛下。朕在外面这几日，宫中一切可好？陛下出宫为民祈福，宫中上下也潜心为大汉万民祝祷。姐妹们都盼着陛下归来，分享民间所见所闻呢。朕这一路见闻颇多，收获也是不少。不过最令朕开怀的是姐姐终于振作了，她心情好转，朕心中的一块大石也总算是放下了。臣妾也盼着能与她一续呢。这是当然。她已回长安，往后你们就能多见面了。这次朕在她府上还带了一人回来。臣妾也有所闻，听说陛下圣恩眷顾一位歌姬，为何不见她同来呢？皇后愿意一见，朕才传召。既是陛下有意之人，臣妾自然要一睹芳容。好，传礼姬进来。诺。宣礼姬觐见。奴婢李氏拜见陛下、皇后，愿陛下圣安，皇后金安，也向众位姐姐问安。起来吧。果然清丽大方，识得礼数。若论大方得体，属皇后第一。你们要多向皇后学习。臣妾定遵陛下旨意，不负皇后教诲。奴婢初入皇宫，蒙昧无知，求皇后多加指教，奴婢必遵懿旨。礼金应如何安排，就交由皇后决定。臣妾愿听陛下圣意。不知皇后以为封为夫人如何？李姬如此清丽可人，谦逊守礼，深得君心，的确配得上夫人之号。只是一入宫便封夫人，暂无先例。李姬，若让你先为佳人子，可会失望？是有点失望，但奴婢蒙圣恩而入宫，已觉无限尊荣，又岂敢奢求其他？先为佳人子，让奴婢侍奉皇后，与各位姐姐学习宫礼，也是应该的。
若去照顾先帝太妃的日常起居，又如何？奴婢谨遵皇后吩咐，照顾太妃之余，若许我在宣太后的殿中结尘除秽，以尽孝道，那就更好了。为什么？汉室不是以孝先行吗？可照顾太妃、打扫太后宫殿，就见不到皇上了。那也只能如此。既入宫，就应以宫中规矩、帝后心意为依归。能否得恩宠，只凭圣恩眷顾，不能强求。既然如此，李姬听封。还不下跪听封？李姬真意恭俭，纯孝谦让，按皇上旨意，封为李夫人。还不快谢皇后恩典！谢皇后，臣妾日后定谨遵皇后教诲，恭谦而行，安分守己。既封了夫人，就等皇后赐殿于你吧。臣妾不敢奢望。自你方才入殿，本宫总觉得这殿中暗香浮动，不如就赐披香殿吧。好，披香殿好。谢陛下和皇后圣恩。起来吧。正妃日后要多照顾初入宫的李夫人，大家和睦相处，相互照应，一同侍奉皇上。诺。朕之前还颇为忧虑，不知带你入宫是福是祸。但既然上苍都如此安排，看来朕的决定不会错。子父，你注定就是朕的女人。朕在外面，每个清静的夜晚，只要看这片浩瀚的星空，就会念起你。子父，你知道吗？朕第一次看见你的眼，就觉得里面藏着星海，闪耀生辉。想什么？如此入神。陛下，别多礼了。这么晚了，陛下怎么来了？皇后的寝宫，朕不能来吗？可今日是李夫人。怎么了？以为朕一定会在披香殿吗？陛下心怀万千，子夫难揣圣意。今夜星空灿烂，朕的心意是想与皇后去前庭观星赏月，不枉此良夜。只怕这春夜乍暖还寒。不会，很暖。承陛下宠爱，子夫很知足。你真不介怀？介怀什么？朕本去探望姐姐，却一时心情于李姬。其实朕当晚失口允诺封她为夫人，回宫的路上就一直想着该如何向你开口，怕你为难。陛下说要封她为夫人，臣妾已猜到几分，臣妾并不介怀，倒是怕其他姐妹心有不甘。幸好李姬谦卑得体，方才臣妾几个提问，她对答间尽见意范，可睹悠悠众口。于陛下，于李姬，都好。来，
子父总是凡事为朕想得周到，让朕心更难安，怕委屈你。谁为图苦，其甘如饑。燕儿新婚，如兄如弟。你是怕朕与李姬如胶似漆，不理旧人。你辛苦，就连苦菜都不觉苦。但看到夫君开怀，臣妾心安；得到夫君关怀，臣妾心宽。做陛下的皇后，臣妾不只会大方接纳，也会告诫其他嫔妃，与李夫人和平相处。今日朕携李姬从御河入宫，望着两岸的风景，你可知朕眼前浮现的是什么？全都是当年与你乘御船入宫的情景。你那时好奇又兴奋地指着交房殿问朕：“那座漂亮的焦红色宫殿是什么？”如今臣妾已在此殿中，只是时光如水，转眼多年，陛下竟将一切记得这么真切。待你入宫的情景，朕记得；做你北斗星大哥的承诺，朕也记得。恋恋北斗，皎皎此情，长鸣当空，永生不渝。无论时光流转，景物变迁，朕对子父的心永远不变。你在朕的心中永远占首位。臣妾知道，一切都不会变。那个皇后，果然深得皇上之心。在殿上，皇上处处给她留面子。夫人一进宫就获册封，谁人能及啊？论姿色、年纪、舞技、音律、琴艺，夫人你可都是后宫第一人呐。那倒是。不过最重要的是，皇上已被我的肌肤之香深深迷住了。当夜，我只不过稍展媚功，他就答应封夫人赐宫殿，还赐给我各式上好的用品。这代表夫人已在宫中扎稳脚跟，独得帝宠。只要再生个皇子，管他是皇后还是太子，夫人都不用怕了。义父说过，对方盛世力强，我们一定要谦卑以对，不可太过嚣张。以前的艰辛苦练，不可功亏一篑。我要得到我的荣华富贵，以后就更要听义父的话，勤加练武，以美貌、体香、舞姿笼住帝心。外媚修身，内媚修神，玉手绕春，兰指轻弹，清香暗出，幻化无形。若不是我练出这奇香，教他这绝招，他又怎么能一出手就迷倒皇上？哼，再清淡些，清幽而迷惑才好。当日踏遍各地乡县，好不容易寻得了这位天资过人又能歌善舞的女子，收为义女，勤加训练，如今不枉我多年来的心思。这次还要多亏我的媚术，一顾倾人城，再顾倾人国呀！我日以继夜授他绝技，处心积虑养其风姿，等的就是这一日。这次真是天时难挡啊！要不是平阳公主要回长安，还不知道等到何时才能献美呢。不过，你怎么就能料定她会献李姬给皇上呢？哼，一个命揣的女人，不顾忌重施，再来一个上仪承宠，笼络弟弟，还能如何？恰好的是，
他在途中又巧遇你的义女。也算理极争气，在平阳公主面前稍显身手，就被一眼挑中。平阳府既出了一个皇后，就是一块宝地，这样地利也在我手中。这个时候，我秘制的香粉和令他体内吐香的天香丸就派上用场了。那个皇上啊，被迷得神魂颠倒呢。加之最近大将军府移宫进进出出，看来那个卫青也是大限将至。又到天时不如地利，地利不如人和。只要卫青一死，卫氏一族清败，我就尽了天时地利人和了。时势利我，哼，我就不信我顺势而为，借势而上，还扳不倒那个妖女皇后，让狗皇帝痛不欲生。这盘棋若是我赢了，那真是胜之不武。又下错了。刚刚你一步走错，赐我绝地反击的机会。现在到轮到我了。棋可见心，你看来是心怀他事，难以二用啊。对弈分九品，一便是入神。大哥与我心神难定，频频出错。这棋啊，下不得了。你该不会是在为你姐姐的事担心吧？看来段大哥与我同忧啊。那李夫人初入宫，就深得帝心，却又令人摸不清底细。我作为弟弟，怎能不为姐姐担心呢？这次我巡查朱俊后回来，宫里就多出个李夫人，而且美名远播，德行广传，一时无两。李夫人的确得体知险，但我总心存疑窦。她出身平庸，却有气质不凡，就怕此人别有用心，绵里藏刀。盼皇后在后宫多年，经世长志，会懂得分辨。大将军，平阳公主派人到府找大将军。可有说是何事？公主，我一路赶来，看来还是来不及了。费鸾已经走了。我本想等你，让你见他最后一面，可实在不愿他再受煎熬，所以亲自为他饮曼陀罗汁。费鸾，知公主不想看他受苦，他安乐而走，应该正开心的驰骋于苍穹之中。人生须臾，实在苦短无常。事过境迁全为梦，直到梦想难求，遗憾甚多。公主，别再为此消沉了。费鸾有君一般老，有你我相陪，一世不枉此生。公主身边也有不少怜惜公主之人，只要珍惜当下，便此生不负。刚才我已想通了，要珍惜眼前人，疼我惜我之人，我不能再错过。飞鸾曾经见证你我从主仆走向相知，当年本可多走一步，无奈天意弄人，奸人从中作梗。但如今飞鸾已去，我心孤苦，
却也终有所悟。原来我此生最遗憾的，就是与你一再错过。公主，如今你无妻，我无父，若是再错过，你我此生便真是互相辜负。为卿，人生苦短，莫负今生。不，公主，切勿提及此事。当日放流言的夏侯颇已去，今日你姐姐的后位安稳无虞，连他儿子也稳坐太子之位，你还有何顾忌？公主，你我有缘无分，实与姐姐无关。是当年皇太后疼惜公主，怕有损公主清誉，才劝我。竟然是母后！